你会跳街舞吗？传过来，现在传给你，跳得很好。是你吗？我无代志，无代志。我是强，我是 Lori。I love you。我嘛爱你。我唔了解，我真正唔了解。都35岁了还怕打雷？我不怕。那继续让雷伙伴吧。当然喽，我们一起唱雷的歌吧。好啊。当你听见打雷声，千万不要怕，快找雷雷伙伴，然后手走雨。干你妈的雷！你去吃大便，你吓不到我的，因为你只是上帝放的屁。哦。People, let me tell you about my best friend. He's a warm-hearted person who loved me till the end. 我们约了吃饭，他应该不会叫我不要继续吧？跟他刚交吗？不是，我怕他以为我要跟他求婚。哦，靠北嘞！你们才在一起4年，我跟你已经27年了耶！我的戒指呢？我他妈的戒指呢？妈的 fuck！ 你不要闹了哎！我的毛毛子还是空的嘞！好了，别闹了。下一个。我之所以安尼讲，是因为我爱你，为着咱的将来，特地一定爱搬走啦。我不能无缘无故赶他走。我被一个收音辣妹煞到。真的吗？太好了。哦，我知影你的底线在哪里。叫啥名？蔡前阿名叫几个？李勋、心怡、对，雅文、是静怡、对，淑芬，不对，别糊弄我，我很厉害的。没有，你有看到我在糊弄你吗？现在开始我会一直说中了你要喊题。Are you ready？淑娟、淑慧、淑君、淑华、淑萍，加一、加惠、加增、加分、加加，一加一听、一零、一会、一平，心如、心杰、心灵、心寒、心心，雅婷、雅玲、雅芳、雅竹、雅慧，佩文、佩瑜、佩华、佩，八的不对对，八的不对对，007哦，0他妈有0，发靠。